嗨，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小姐妹丽哥呀。今天丽哥给大家讲的是青蛇与白蛇为修炼成人来到凡间体验人世的爱恨纠葛的故事。青蛇站在高处的法海审视着世人的言行举止，嘴里吐出一个字人，转眼又凌空于水面上，又吐出一个字妖。只见一个白衣方丈踏着清风在晨练，法海追上二话不说便要收妖。原来这白衣方丈是修炼成人的蜘蛛精，他恳求法海，上天有好生之德，且我有灵台寺佛印，放我一条生路吧。可法海却也绝情，将其收入金钵后便压在山亭子下。这时法海捡到妖精的佛珠，仍灵气不散，难道自己真的收错了妖？顿时天空默默黑云，大雨倾盆，只见青白两条大蛇盘踞在竹林上方，威仪分娩的产妇挡雨。闻妖气而来的法海念其善行，放他们一条生路，且留下了那串佛珠。凡间在一个歌舞升平的宴会上，白蛇和青蛇躲在宴会房顶上，观察着凡人的寻欢作乐，以为这就是凡人的生活。在音乐声中陶醉不已的小青跑到了宴会上，与歌女一起舞蹈取乐。这时旁边楼阁传来了朗朗的读书声，一位名为许仙的教书匠正在斥责他的学生不学无术，只会写情诗，而这一切都被躲在远处的白素贞看在眼里，他似乎很中意这个教书匠。另外一边正在打坐的法海受到魔杖的干扰，脑海中浮现的都是打斗血淋淋的场面。法海也是凡胎肉骨修炼而成，怎能不存一丝凡尘之念呢？人是万物之灵，为体验做人的感觉，两蛇决定化成人形，体验凡人的生活。而许仙正是白素贞想要经历人的情爱挑中的人选。正要过河又苦于没船的许仙，恰逢正在行船玩赏的白素贞与小青。白素贞略施小计，天空大雨不止，便成了顺水人情，让许仙上了船。白素贞对许仙的献媚讨好扰得许仙六神无主，上岸后许仙还递给他一把伞作为下次见面的源头。隔日许仙应约而来，贪玩的小青在衡量上串来串去，对白素贞说，你一千年我五百年，加起来一千五百年，就陪他一人玩。白府大门开了，迎面走来的是小青，他风骚婀娜，看得许仙出了神，而白素贞依靠在门柱，风姿绰约，请许仙进入院内。回来的小青碰见姐姐正在与许仙缠绵悱恻，躲在一旁窥视，学着白素贞俯首弄耳，以为这也是做人的进修课。适逢好雨成灾，小青与白素贞便要治雨，以免造成人祸，碰巧也遇到同来治雨的法海。沉沦于男欢女爱的许仙整日魂不守舍，无心教书，与白素贞开了间药店，旧事记名，两人相处得不甚融洽。小青看到姐姐与许仙整日欢愉，做人的火候越来越水到渠成，争强好胜的她不甘心自己有比不上姐姐的地方，便想方设法勾引许仙，问许仙，什么是人的七情六欲，你说给我听，我会努力学的。此后几天小青都缠着白素贞要她教自己七情六欲。这时两人正在池子里玩水，嬉戏的忘乎所以的小青现出了原形，好巧不巧的是刚好让许仙看见了这一幕，吓呆了许仙落荒而逃。白素贞带回了许仙，连哄带骗的安抚许仙。白素贞对小青说，撒大谎也是要练的，这也是做人的修行之一。撒大谎也是修行，做人可真不容易。端午这天，白素贞怕小青碰到雄黄酒现出原形，要他离开，可小青却觉得是姐姐觉得他妨碍他与许仙相处，内心难过也愤愤不平。白素贞道行千年，雄黄酒自然也不会轻易伤到他。当晚白素贞与许仙池边饮酒，而不甘离开的小青碰到了许仙倒入池中的雄黄酒，现出了原形，把许仙吓破了胆，气息全无。没有办法的白素贞只能涉险去找昆仑山的灵芝草救许仙，愧疚的小青也赶去帮忙。路过的法海见天空有妖气飞过，便追了上去。小青为掩护白素贞回去，独自与法海周旋。法海要小青助他修行，乱他定力，若自己输了就放小青回去。赶回来的白素贞救活了许仙，此时的白素贞已经深深地爱上了许仙。法海终究是修行尚未完全，还存有凡人的情缘，在小青的献媚讨好中失了定力。赢了法海的小青得意自己做到了姐姐做不到的事情，便要与白素贞斗法，可也不是她的对手。白素贞对她说，我们缘分已尽，你回去吧。
回到书堂的许仙遇上法海，给了他一串佛珠对付蛇妖。可许仙一心只想救下白素贞与小青，要帮着他们俩逃命，说着便要去引开法海，却被法海带到了金山寺，要他剃度为僧。许仙死活不答应，法海无奈道：我佛慈悲，想不到人比妖怪更难驯服。白素贞来到金山寺前，恳求法海成全自己和许仙，可法海哪里是个通情达理的主啊，硬是不放许仙。白素贞与小庆施法水淹金山寺，想逼法海交出许仙，但两人法力不及法海。此时已经身怀六甲的白素贞，由于做法动了胎气，控制不住水，便涌向了百姓家，造成了天灾，还诞下了义子。原来白素贞真的修炼成人了，可惜元气大伤的白素贞已经性命垂危。许仙哀求，只要能让他们停下打斗，自己愿意摒弃红尘，落发为僧。为让姐姐见到许仙最后一面，小青跑进金山寺找到了许仙，看到已经落发的许仙，小青流下了眼泪。她第一次懂得了情为何物，对许仙说：你背叛了我们。在外面情况危急，白素贞被压在了金山寺下，为了救她和许仙的孩子，白素贞甘愿没了性命。救出许仙的小青却没想到姐姐已死，对许仙说：你应该和姐姐在一起。说着便杀了许仙。最后小青质问法海：你们说人间有情，但情为何物，真是可笑，连你们世人都不知道。青白两舌入凡世，初尝情恨爱不知，惹得书生魂不守，法海无情终成悲。影片用小青的视角讲述了白素贞与许仙的爱情故事，人与妖的云愁与恨，纵使悲凉也是情。若说妖怪无情，怎及法海半丝分毫，凭他许仙俊美，终是抵不过白蛇的痴情。妖妃凡胎肉骨，也有十分真心，爱比爱的专一，恨就嫉恶如仇。转头回首这人间走的一遭，还能记得于这红尘之中，他也为谁唱过歌，落过泪。好了，本期推荐就到这里了，欢迎关注力哥，我们下期不见不散。